还没出现就死一个，太亏了！嘿嘿，嘿嘿。
没想到我把自己搞成了这样。这个硬骨头是我的。我不是舅妈，我是看不了有人在我面前喝血瓶。先去解决了他。我这是在干什么？我就这样看着队友一个个死去。小冰冰，你到底在害怕什么？先走，我来断后。不，姐姐，人生苦短，必须勇敢。没事的，小冰冰，我来了。
knows when our love is strong. Why carry on without me? And every time I try to fly, I fall without my wings. I feel so small. I guess I need you, baby. And every time I see you in my dreams, I see your face. It's haunting me. I guess I need you, baby. I make believe that you are here.小狐狸精，你给我出来！灵魂已经说明了你的潜力。小兵，你们之间，要么你消失，要么他消失。这是你自找的。不要离开我。这是在干什么？你到底在害怕什么？那个，我这是在干什么？我就这样看着队友一个个死去，小冰冰，你到底在害怕什么？这条保留，这个硬骨头是我的，果敢坚定就行了。卡尔，我再也不怕了。卡尔，你可以闷一点。卡尔，我再也不怕了。卡尔，我再也不怕了。卡尔，瓦西里大叔。卡尔，卡尔吓死了，不行，这个情节就删了。卡尔，我再也不怕了。姐姐好厉害！我不是救你之猫，我是看不了有人的了。我不是为了救，我不是为了救那只猫，我只是看不了有人的了。我不是为了救那只猫，我只是看不了有人在我面前喝血瓶。我不是为了救那只猫，我只是看不了有人在我面前喝血瓶。这是命令，你又不是我队长，我干嘛听你的？就因为这个短裤男，你就要把卡尔忘了吗？不会是他。小猪，快喝。为什么没效果？就算救不了小猪，让我出口恶气也好啊。我还有句话要说，回家吧。好，恭喜恭喜，恭喜你们，恭喜大家！耶！是这样吗？
什么买活送？你们这些观众真是太没有内涵了。什么内涵不内涵啊？影魔来了！小肥羊，快到碗里来！虽然我没见过我的儿子，但是我很怀念他。因为我们一起追逐的梦想，因为有你，昨日那些虚妄幻想渐渐成为现实，心怀着希望，一起等待着，期待着。世界之书见证你我创造的奇迹，寒冰王座上刻着我们记忆。我们曾经追逐的梦想，重拾这传奇，闪耀在天地。祝各位塔粉生日快乐哟！